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講解點樣為 Dyson DC32更換濾網，確保你嘅吸塵機運行順暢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準備好一個新濾網，並且必要時可以聯絡我們進行免費診斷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及送件服務，方便你更換維修。第一步，關掉機器電源並拔掉插頭，確保安全。然後將機器翻轉過來，找到濾網嘅位置。通常 Dyson DC32嘅濾網位於機器底部，稍微用力扭動即可取出。第二步，檢查舊濾網，看看有冇明顯污垢或損壞。如果濾網已經變色，建議立即更換。你可以到我們的網站查詢最新的濾網型號，或者直接聯絡我哋進行維修前報價。第三步，將新濾網放入原位，確保穩固。如果你有任何疑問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提供專業嘅上門服務，幫你解決問題。最後，將機器返回正面，插上電源，測試一下運行情況。如果一切正常，恭喜你成功完成濾網更換。記得定期檢查濾網狀況，以保持吸塵機最佳性能。如果你對維修或更換過程有興趣，記得關注我哋，獲得更多維修小貼士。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隨時歡迎你聯絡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